God bless you.是个是我帮你求来的平安符，他一定可以保佑你平平安安的回来。飞扬，坚强一点，你可以的。嗯，我们四个啊都在等你回来，而且啊还要喝你和伟翔的喜酒呢。我一定要看我两个亲亲，永远开开心心分享。妈，我答应你。 有伟翔在我身边，我会好好回来的。到了那边之后，我会跟你们保持联络的。伯母，你自己要保重。好了啦，时候不早了，我也该做了。走，走吧。 保重啊，飞扬！不要忘了台湾还有我们啊！要注意安全哦！小心哦！小心哦！